拿去充电，找一个插座充电。那边有插座。桌子后面。这个是那个小车子啊，就稍微点一下就好。哪一个小车子？一加100。还要放小车子哦。对。点车就对了。那你现在点的是车子是不是？就是车子亮的地方。那根本看不出来那是这里的。你就点一下，有一个层次感就好。有。对，后面又是房子。那现在画的又是什么？房子。有没有人画的？竟然我也没有打算画得很清楚。是，我说那个照片根本看不出来那个有什么。对啊。可以。来干。因为它有一个房那个。是水沟，当然不是说开在水沟上。那只是你这个角度看过去这样子而已。水是这样子转过去。哦，真的。对。姑你鱼啊，先卖吧。那个，那张给鸡不要带走哦，鸡还没拍，那个还没拍，先不要带走哦。鱼啊，跟向日葵先可以去比赛好，哎，会当比一张尔，可能跟要弄下。今天在帮我整理东西，居然把一只老鼠请到家里来。哦，我只要少看我那什么开车啊。楼上也会有老鼠。对啊，阳台哦，那个花器啊，一些花器我改工给改来抓小花花哈，伊个分单地我刚刚讲呀，我一般出来对，我出来对，当地咧抓小花跳老鼠的，啊，刚用对。会啦，也跑它。直接带绿色的绿加蓝哦，可以上在暗面哦。紫色加蓝啊。不绿加蓝，绿加这个蓝，要悄悄的。我忘记上次去忘记我那个蓝色没有忘记买。哦，比较暗的那个颜色啊。对啊，那个布鲁斯蓝跟那个干青也都没有，没有，那个干青太贵了，不太敢用。你刚刚被谁在修？我带一点不同的颜色到比较远的暗面去，让它有点空气透视的效果跑出来，带点蓝。减少会吧？我当时拿3点钟的一个盒3个月，就会掉最有自信大。那个暗的画面，你们要先把它做稳定下来，再去做亮面。不然那个亮面一旦做，你们就不会再做暗面了哦。所以这个要先做，先把它拉好。你这个是15呀？12。12啊。嘿。
啊，连米养好，就签我的名，我就摕来记录就好啊。啊，无你也无55岁啊，坑你嘛是坑你啊，对无？你话就遮赞啊，迄桥啊要弄者。啊，若有奖金，咱才摕来迄落。没有奖金呐，无啊，没有有。那上面只写奖品而已吧。安尼微调的。连他都不止那些钱啊。你嘛欠嘛上欠钱啊，啊。你去甲控伊啊！无啦，你送惊的时候，你甲讲一声，你送惊的时候甲讲一声。它上面没有写奖金啊。哦，对啊，你看该靠点，知影啦，每个这边这样子一样啊。应该加点有啦。也有上面写没有写奖金啊？上面一期他们那个什么新社工就有那个5000，就才5000块啊，5000这一次不块那是三重5000主块。办的哎，但是那应该会有才对不。是三重主办的哎，好像是哪里主办的？台北县吗？对，但是不是。你真厉害，你莫看看来讲你手疼。那无用手推车啦，杂志啊，练必备的。哎，那无用手推典车藏啊那个啦，我我先给人棍尔啦。哦，王家那个也会叫，你要叫他一次搬很多下来，他也会叫。搬5楼下来没电梯的，然后又爬上去。硬的杂志啊，硬的杂志啊。你说以前印的杂志啊？老师的功给人家看啊。对啊，想看的人就借回去看。很多啊，还有很多。前面几家的吐水，所以再来去回收站呗。内容专辑卖都卖不干嘛呢？电脑买了1-2万块，就卖只有200块。就那个汽车一台40-50万啊，然后那个家电哦要换新的，还要出钱让他再拜托他回去载走。，对。带的都比买的贵。报警。都是中。对啊。对啊，拢医疗力量无来。啊，你医啊无钱哦，啊，你量无够。你遮拢袂得生活。你甲耶稣请问大家拢爱甲祷告，大家拢爱甲祷告，点解大家拢爱祷告安尼？你也无人介绍较少年的啊，你耳朵居然不会痒，好厉害！我们听了都觉得痒了。就知道你在念我说这些男的。较骨力来这看，是你爱来啊，无伊拢骂我，袂骂你嘛。